Yeah. Hello. Yeah. Let me 看看. Oh, yeah. 尤其离开位置的时候一定要戴口罩，戴口罩好吗？ OK， 因为这个看新闻都是这个很惊心动魄的这样子，那大家都打过针的吗？有没有打过针的？OK， 你单什么，亲爱的？啊，哦，很年轻啊，OK，那因为这个看新闻都是这个很惊心动魄的这样子，那大家都打过针了吗？有没有打过针的？OK，你单什么，亲爱的？啊，哦，很年轻啊，OK，OK，一季不错啊，哦，那就是希望大家都要戴口罩，尤其离开位置的时候一定要戴口罩，戴口罩好吗？OK，那因为这个看新闻都是这个很惊心动魄的这样子，那大家都会在那个什么，各个民风景区啊，或者是反正就是出门在外就是都要戴口罩，不要太省，只要你到一个人多的地方，回到家，啊，马上就随时换啊，勤洗手。那厕所呢也在后面那边哦。 就是吸烟区那个墙壁那边那个仙女生在男生，今天这边的位子啊跟这边的位子不能够吃东西，好，都不能够动，没有外酒没有外食，好不好？那大家要喝饮料，那今天是没有门票的哦，是免费的嘛，对不对？酒不是免费的哈，饮料不是免费的，除了水之外，铁花村的饮料非常好喝，啊，虎年嘛。 多喝一点血液循环的饮料，而且会可以改善体质，也可以改善睡眠，消除体力，恢复疲劳，都有对你来讲都是一个非常好的，而且会增加免疫力，手要消毒，嘴巴也要消毒，越强的越过瘾，但是一定会吐，好吗 ？OK， 虽然不是很爱钱，但是也需要你们的钱哈。好，我们铁花村有很多的狗会走来走去，不要随意摸它们。 不要摸他们，如果要摸他们，给100块，好。OK， 那明天呢？明天一直到礼拜天都还有，也是晚上8点，也欢迎大家，如果在台东的话，也欢迎大家明天再来。不过明天是门票场哦。好，最后呢，我谨代表台湾好基金会及铁花村所有工作人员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一路平安。 祝晚上睡觉虎虎生风，耶！有嘞，不要托梦啊，不行啊，其他人可以。<笑>
OK， 喂，涵，准备好了没？好。好，那我们就掌声欢迎膝盖不怕难的伟涵。耶、yeah ！为了你，我还会留一些花给你。